咦，花姐，那天在酒吧里那位小姐啊？原来是 Madam。根据现场碎片和炸药威力分析显示，这次爆炸用的炸药是1公斤西佛塑胶炸药，引爆的信管是军用 M1 型号，而炸弹的周围满布了直径1厘米的钢珠，以增强它的爆炸力。所以这次的死伤人数和破坏力都非常的大，方圆100公尺以内的人和物件无一幸免，而200公尺以内也遭受到一定程度破坏。这件事应该是内行人的杰作，或者是曾经受过军事训练的人所做的。死亡人数18，垂危7人，其余重伤轻伤50几个。这次是恐怖袭击。10分钟之前，各大传媒收到一个 email， 恐吓政府如果不释放1个月之前在香港落网的恐怖组织达卡路首领 Jeffrey Collison， 就会有第2次的恐怖袭击，规模将会更大。3个钟头，一句话都没说。他知道有人会救他。你好，小姐，我叫 Simon， 怎么称呼啊？宋乐琪，反恐组总督察。有没有时间聊几句？我的时间不是用在这儿的。不会耽误你很久，也许有些事你会有兴趣知道。我看今晚我对什么事都没兴趣。Sorry。这个石子儿用得着这么夸张吗？好好的叫我们在这候命，怎么会有事发生呢？算了，最近这么多恐怖袭击，况且今晚又有 party， 所以就紧张一点了。喂，你说呢？一会儿回去还吃不吃宵夜？花姐，你说吃就吃了。啊，会说话啊！你看那边，哇，搞什么？咦 ，Madam 啊 ，Madam，发生什么事？快追前面那辆车！欺负我的破车！哇，师姐，车真的很厉害，不会有事吧？放心吧。还跑！我看路啊，老大。有这么夸张吗？小心啊！
怎么样？有什么结果？你自己看吧。我看他提供不了什么线索给你们了。看来塞门国是被人灭口的。我想是有人不想我们从他身上知道太多东西。他的遗物在这边。怎么样？有没有消息 Madam， 我们把卡解码了，我们又把这加密的 file 重组，结果我们发现里面有大量的交易记录。打开让我看看。 Yes, Madam。全部都是属于一间叫做 Alpha Trading Limited 公司的交易资料。我们怀疑有人在这里进行大规模的洗黑钱活动，而死去的 Simon Cole 和他的人蛇生意就是这间公司的重要客户。很明显，有人想毁灭所有跟 Simon 有关的资料。这次的目标是 CK 商业大厦38楼 Alpha Trading Limited。有情报显示，这间公司与恐怖分子有密切的关系，也很有可能和最近发生的炸弹爆炸案有关。我们需要进行24小时全天候监控。注意，目标单位有人离开，让他们离开，不要打草惊蛇。知道。俊杰，准备跟踪目标。知道，Madam。Hey, man。Mickey， 糟了，俊杰，准备行动！准备行动！让开！让开！让开！小心，对方身上有武器！让开！让开！让开！上来！注意，有平民进了电梯。收到。阿里干多。死鬼佬真讨厌！哎。Handsome。救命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老兄，不要开枪！不要开枪！不关我事！周末嗨，朋友，我是汽车销售员，你买车找我，给你一个好价钱。
OK，哎，镇定点啊！镇定点，别害怕，镇定点，别害怕，镇定点，镇定，calm down 啊！救命！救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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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趴下！啊！快点救我！快点救我！我是当时我没事。阿欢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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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